但是河尾路5段这载原本拢是渔温，无法度直接做路面，所以第一期工期拢开伫改良土质甲土方压实，才法度成就今仔日的渔温变马路。全长5.4公里的河尾路，对1989年就投入将近25亿，分10外期通到花平路。最后这载1公里跨30公尺的延伸工程，中央佮补助3.5亿，终于完工。地方抱着办喜事的心情，27号正式举办社土通车典礼。3、2、1，请剪彩！台南市中西区德尾路的延伸工程正式通车。今天在此办理的一个谢土通车典礼，除了要保佑我们用路人的一个行车平安之外，也未来希望能够对我们的安平区以及我们的中西区的交通能够更具的改善，更具的完整。那也希望能带动我们这个安平区、中西区、北区以及安南区等区域的一个整体的区域的一个发展。那要提出讲要来做这条路吼，这3亿5千万袂起来，可能要6、7亿过。啊，但是咱即摆做起来都，上面和咱的市民朋友哦，有提早哦能够。尽快能够有较好的较大条、较好行的路通行，上面嘛好咱的这个工程费用节省起来的部分，那个让咱做别位的工程干务局强调，伫欠工欠了的状况，量早完工，得当先组织经费。尤其河尾路5段延伸工程，主要嘛是缩短民众的路程，减少塞车，所以未来不止改善在地居民的出入，加加入游客交通需求，对完善安平观光路网拢有真大效果。台南新闻阮子采访报道。